刚买没几天的新车有这种异响，关键是找不到是哪个位置发出来的这种声音。根据以往的经验，应该是这轮子上的螺丝松动造成的这种声音。把两边轮子上的螺丝用电动扳手都又重新打紧了一遍，还是不行。用千斤顶把轮子顶起来，空载运转，没有这个声音。很奇怪，没有遇见过这种情况，所以现在把轮子拆掉看一下。轮子拆掉并没有发现明显的问题，我怀疑可能是不是这个东西在里边响的，然后把它拿掉，直接把轮子装上去再试一下。两边轮子这个东西都给它取出来了，试了一下还是不行。就是这个声音，起步和拐弯的时候声音特别大，然后用手晃动这个车身呢，也没有明显听到这种声音，这就非常奇怪了。车主说感觉是右边轮子响的声音比较大，我感觉是左边声音比较大。现在呢，把两边轮子再重新打开，再仔细检查，看能不能看出问题。说实话，这个声音你要是问我到底是左边响的还是右边响的，我也分不清，反正不能确定是左边还是右边。这个问题也咨询了厂家人员，厂家人前也说不出来是哪里的问题。那这种问题就要自己找了。我们现在半轴拆出来看一下半轴有没有问题。车主说呢，他如果拉货重载情况下，这个声音会特别大。刚才我也试了，如果是车子正常行驶直行的情况下，声音几乎是没有的，只有在起步和转弯的时候声音会很明显。那现在这个半轴拿出来也没有发现问题，这个半轴呢轴承我们给它加了点油，又给它装进去了。然后这个刹车片我们拆下来检查一下，刹车片也没有发现有什么明显的问题。然后把这个刹车片给它抹上点这个转轴这里抹上点油，给它装进去。到这里还没有发现哪里出现了问题。那现在我们把这个轮子先给它装上，然后看一下另一边。那找不到是哪里的办法怎么办呢？那要么就是让车主一直开着，直到车子哪一天不走了，或者声音太大能发现是哪里的问题，要么就是现在继续拆，直到发现是哪里的问题。不知道看视频的朋友们，你们有没有遇见过这样的问题，或者你们认为是哪里发出来的这种声音？那现在我们另一边这个半轴也给它拿出来了，也没有发现问题，也是给它抹上点油，给它保养一下，继续把这个半轴给它还装回去。现在呢，这个刹车片我们也给它拆掉，看一下这个刹车片有没有问题，检查也是完好的，然后也给它抹上点油，把这个刹车片给它装上。两边轮子现在我们都给它打开，仔细检查了，都没有发现明显的问题。那现在我们又给它两边轮子都打开检查，又重新装回去了。我们再次试一下，看还有没有这个声音。很明显还是一样的，这个声音该是什么样还是什么样，没有任何区别。那到底是哪里的问题呢？下个视频我们继续拆，看到底能不能找到这个声音的来源。